Hello，大家好，给大家推荐一款劳保鞋，它具备防砸功能。来，给你们测试一下防架功能啊。走走，好，好，一点事没有。小人好大啊，一点都没有瘪，看到吗？货真价实，不像一些假的啊，一下就瘪掉了，一点事没有，而且是透气的，夏天到特别透气，而且穿上去特别轻，很轻很轻的。
好。